morning， 大家早上好。今天是个激动人心的一天，因为昨天晚上我把我的换回来的新的 iPhone 6S 给卖了，然后今天就有钱去买我的相机。买完相机之后，拍摄效果能比这个好好多好多。Let's go！ 不知道大家昨天看没看苹果的发布会？苹果发布了新的 iPhone 7。反正我的选择是先不买，第一个原因就是没钱太穷，第二个原因就是感觉提升进步也不是很大，加了一个防水，但是它没有快充，没有无线充电，没有 NFC， 没有耳机插孔，还有一直用那个蓝牙耳机听，感觉好不方便。反正相机应该听说有很大的提升，但我还不知道，看看评测再说吧。反正我感觉我这个三星的应该还可以再战一年，起码它的拍摄让我很满意，比我之前那个 iPhone 6S 应该好了不止一点一点。老子，二婶，美女，美女。五根片，还有啥？叫人带上铁球。这是啥？这身体油。身体油干嘛的？就是现在可以当香水用，可以保湿皮肤的这个。身油吧。对，身体油。身油。你才是。蜂毒面膜。嗯，我去。还有汤普森的圣洁梅。哇，这是米娅今天要代购的东西，超级多。哎，好神奇，欢迎使用支付宝付款。给大家看看新西兰的特产店都有卖什么呢。这个是冰淇淋啊，这是什么蔓越莓干，还有这个是超级有名的蜂蜜，马努卡蜂蜜，各种。然后这也是马努卡蜂蜜，但是只不过是不同的牌子而已。米娅包装课开课了。因为这是玻璃瓶的，所以很崩溃，得包个套。主要是快递太暴力了。对，没办法了，就是因为这个暴力。你好看，这还行，包的还挺规整。因为它本来就方便。满分。米娅现在还在代购店里打包那些商品，买了好多东西，
他帮人代购了能有三大箱，而且每样东西都要打包。我刚才还陪他打包，但是我们停车票只买了一个小时，在 City 我们花了22.5元人民币，只停了一个小时。我感觉他代购本来挣不了多少钱，然后停车费就要20多人民币，哇，他今天亏惨了。然后我自己又出来把车挪了个位置，又站到刚才之前黄线的那个地方，还要时刻关注着警察来没来，警察来的话赶紧跑。再有一个就是刚才我们去买相机了嘛，但是他说没有货，我服了。然后他说整个新西兰都没有货，要先订。我是他们店的第三个人订这款相机的，之前还有两个人，然后我要等，不一定等到时间。我问他具体能等多久，他说不一定。哎，真是服了。哎，本来想着说今天能买到新相机就可以拿新相机拍了，然后还可以给大家拆封一下新相机，看来今天是办不到了。最主要的是我连相机哪天能到我都不知道。之前我看淘宝现在这款相机卖3900多人民币，就是裸机的，不带其他配件什么的。然后这边的价格是5000人民币，主要是它还没有货。哎，这就是住在偏远国家的坏处。下面要给大家介绍一款新西兰特别火的传统美食，就在这个报纸里面。他们一般都是包在纸里面。当当当当，就是这个 fish and chips。这个是鱼，炸鱼，然后炸薯条，这个里面还有一个炸薯饼。这一份差不多7-8刀的样子。炸鱼，它是把整片鱼肉，然后包上面一炸，就这样，然后再撒上盐，基本没什么味道，但是。在国外吃鱼肉和吃鸡肉都比较方便，因为老外不会挑刺，所以也不会啃骨头，所以他们的鱼肉是没有刺的，都是没有刺的，就是一大片肉。然后他们的鸡肉也是没有骨头的，都是剔好的，所以很方便，只要大口咬下去就 OK 了。Hello， 大家晚上好，我们现在是去北岸的一个教会。他那个教会有今天晚上有中秋晚会，然后我们去看一看新西兰的教会是什么样子。走了，走，拜拜。我是今晚的主持人王菲。大家晚上好，我是 Jane。当白菜、鸡毛菜、冬青菜、油麦菜、绿豆菜、白豆菜，什么菜炒什么菜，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，什么羊什么羊，什么羊都喜羊羊。感觉从来不知道奥克兰有这么多人。Hello， 我们到家了，现在是10:30，我们从北岸刚开到家，感觉新西兰的教会还不错，人好多，对对，人超级多，超级热闹，感觉整个中国从来没感觉到新奥克兰有这么多的人，感觉大家都很高兴，都很淳朴，很友善的感觉。非常感谢大家今天跟我一起经历了我的一天，然后我也会继续尽我最大的努力来记录我在新西兰的生活，来向大家介绍新西兰到底是什么样子。谢谢大家，拜拜，明天见。